可是那个时候想学习指挥并不容易，在中国只有几所音乐学院设置了指挥专业，要想报考指挥专业，朱曼必须到这些音乐学院里寻找专业的老师。于是从高中二年级开始，他过上了两地奔波的生活。那一段时间，周一到周五，朱曼要在老家长春学习文化课，周末则要赶到北京学习指挥专业知识。我记得挺清楚的，我第一次一个人从火车站就是登上火车到北京来学习的时候，我记得我高中的几个好朋友还去送我了，因为可能他们觉得那是我真正离开他们的一种画面感，然后他们送我希望我很坚强很自立，然后很能保护自己，毕竟是一个女孩嘛。我记得我在软卧，应该是硬卧，在硬卧这个中铺，我记印象很深刻，我记得还掉眼泪来着。你要准备考学的东西，而且指挥系的门槛又特别高，所以他们对于这些基础课程的这个分数要求的是很苛刻的。所以音乐学院的老师他们教授的更多的都是这个系统里的孩子，而普通高中的孩子在以前没有进入过这种系统的孩子是比较难教的，所以相对来说花费在我身上的这个心思要多一些，我承受的就要更多一些。教我的是当时音乐学院非常著名的一个老师，我还能清楚地叫出他的名字，叫朱友珍老师。他是一个极其苛刻的一个老师，就是跟他上课远远要我的精气神要就是要敏感于这个上主科。对，他每一次就是哪怕一点点的小赞扬都会让我高兴好一阵子。因为他上课非常的难，他教授的东西非常的国际范儿，所以你突然跨到这个系统里面去学这么深奥的东西，对于我来说确实是很难挺过来。决战前夜他却几近崩溃，然后我到卫生间以后就是就放肆的大哭了一场。从小女孩到指挥家又要经受怎样的磨砺？是一种叫生活丛书，上面写的是怎样令别人信服你的话。朱曼有一个习惯，跟现在很多年轻人不大一样，她的兜里会一直揣着一个小手绢。我的恩师啊，于峰教授，他经常会拿这个手绢这个事情来做例子讲给其他的同学听。于老师说，我经常是这边一个手绢是为了擦汗的，那边一个手绢是为了擦鼻涕的，还有一个手绢是为了擦眼泪的。就是可想而知，我在这个课上还是非常的生动和这个多样化的。因为擦鼻涕是因为这个可能太激动了，擦眼泪是因为遭受到了他的这个责骂，因为他是一个非常苛刻的老师，对，所以几方面下来就会让我多了很多块手绢。和于老师讲述的版本不同，朱曼其实只有一块手绢，带个手绢擦手汗是朱曼从小的习惯。不过自从他考入中央音乐学院指挥系之后，这块手绢就不仅仅用来擦汗。因为上课的一些紧张的因素和一些被责骂的这个次数的增加，有的时候作为女孩子可能发泄的气口就是默默地掉一滴眼泪，有的时候这个手绢除了擦汗之外可能还有这样的功效。然后当然了，人一哭了以后这个鼻子自然而然的就会分泌一些这个鼻涕，所以它可能也担任了擦鼻涕的这个职责，所以一个手绢多用，它陪伴了我很长时间。伴着汗水和泪水，朱曼的指挥水平也在不断的提高。2005年，朱曼参加了一个非常重要的比赛。
叫法国贝桑松国际青年指挥比赛。那个比赛在指挥界应该是一个泰斗级的比赛。他之所以觉得这个登峰造极的难，就是因为他每一轮的筛选的这个制度非常的难，很苛刻，而且这个人数非常的少，而且他不分几等奖，最后只有一个人能夺冠。对，而且他历届都会有这样的情况，比如说最后进决赛是四个人，但是这一届就一个获奖都没有。对，如果从四个人里面他们也评选不出来能够担当第一名的，这个比赛这一届就会没有获奖人。我记得这个2005年的时候，他还是在全世界分布了四个这个比赛的场地，一个是法国本地，还有一个是在美国，还有一个是在中国北京，一个是在俄罗斯。它分为这四个场地，然后以四个场地为中轴，这附近的国家的人就可以来报名。我记得当时报名了得有个50多人吧，最后就选择了四位，一位是我，一位是这个我的同班同学。残酷的入围赛结束之后，朱曼开始备战决赛。中央音乐学院指挥系主任于峰亲自指导朱曼。我们在这个排练是哪一个作品的时候，好像是牧神午后，德彪西法国的一个作曲家做的牧神午后，一个非常浪漫的，需要有音乐表达，然后需要有音乐表现力的一个作品，就是你的眼睛是哪个角度的，然后你的嘴型是怎么样的，然后你的这个呼吸感是怎么样的，然后你的手是抬高抬低的，这是需要去带给乐手的。可能这个是学生不擅长的，我觉得可以这样理解，你音乐感再好，可能未必适合这个作品，或者是未必适合这种表达，但是也许他认为他的那个是最安全的，最有效的，最合理的，他需要你去学，那你这个 copy 的过程可能就有一点痛苦，因为你毕竟不是他，而且他作为一个资深的指挥家，他这个简单的动作也许其中包含了这个30-40年的他的根基，你这样单独去学就是学不像的。只是简单的几个动作，朱曼却一直不能达到老师的要求，再加上比赛的压力太大，让两个人都慢慢的有点急躁起来。后来就变成我还没开始动呢，就是不对，然后最后我还没开始举手呢，不对，就是他一直在否定你，对，他一直在希望你好的前提下在不停的纠正你，否定你，然后你就不知道该怎么办了，主要是因为这个。我就非常的急躁，他也非常的急躁，他不是用音量和用这个攻击性的语言会让你害怕的人，他的那个气场，当你觉得你做的不对了，你就会非常害怕，所以当时我非常害怕，我也非常着急，我也非常想做好，所以我们之间就有了一点这个进行不下去的这种氛围，然后我记得当时我说于老师，我休息一下。我在说话的同时，我从指挥台上窜到了这个大门口，我奔到了大门口，这个说话的同时，我于老师我休息一下，就已经不见了人，然后我到卫生间以后就是就放肆的大哭了一场，我在哭的过程中，我的耳朵还在去仔细的听教室里发生了什么，然后我听他说，他拿着他的包就往外走，说行了，今天先到这儿，他就离开了。